待我们全家吃饱喝足，一切看起来是如此的美好，没想到就才走2个街吧，瞬间因为好像踩到原石上的青苔，脚底呢直接失去了控制，啪啪，圆形凸起的石头就硬生生的非常精准的顶了我的尾椎。我当下痛到失声，虽然是律师出身，但我在现场忍着剧痛，一边感谢一边跟餐厅老板说不好意思。这是怎么回事呢？在回去的路上，我和先生说，不过吧，这么滑的石阶梯应该有个提示安全的警示牌吧。现在越来越觉得人状态不好的时候，其实没有那么需要去大补。一桌很丰盛的菜摆在你面前，未必也吃得下去，反而是一碗热粥，一颗蒸蛋，它会让人觉得比较舒服，减少你身体的负担，让你身体有机会呢慢慢回到一个稳定的状态。所以我现在选择工具也是如此，我不太需要它把自己包装的很厉害啊，我更在意的是它可不可以在我很需要的时候简单稳定，不会添加我的麻烦。就算上网也是这样。我最近用的就是小地球 EVPN， 小地球 EVPN 走的就是极简操作路线，不用研究复杂的设定，不用翻找各种教学，只要一键就能连上。它的优点也很实用，速度稳定，不会卡顿，多个节点可以自由切换，像是在 Netflix 上想看不同地区的片单，就可以轻松解锁。出国或者跨国上网查资料的时候，比较不容易被地区限制所挡住。尤其是我们现在生活中已经离不开的 AI 软体啊，在某些地区它是无法正常使用的，但只要有了小地球仪，就可以让你自由不受限。另外，在公共 WiFi 底下还有强加密保护，用起来更安心。不管是工作要查国外资料，还是下班想找各国的最新影集，小地球 EVPN 都可以帮你突破限制。我现在越来越喜欢这样的工具，它不会增加你的理解成本，也不会让一些本来只是上网的事变成另外一个需要处理的麻烦。如果你也想试试看，现在透过我的频道专属优惠码812378就能享有优惠，用最简单的方式让上网变得更轻松吧。Hello， 欢迎来到 Angela 周周的频道。本来今天这支影片呢是想开开心心的跟大家分享一间3芝山上的秘境餐厅，但没想到啊，就是因为一个意外事件，我换了本期影片的主题。我决定和大家分享一下我的这个餐后摔倒事件啊。这次摔的呀，那叫一个扎实啊，啪啪。在长有青苔的圆形石阶连摔2阶，还正好摔到了我这个尾椎。第一次啊，我痛得快要晕过去了。有摔到过尾椎或者是有自然产经验的观众，可能可以了解我的痛感，那个就很像那个临场宫缩，然后不断开指的那种强烈阵痛。虽然是律师出身，但我在现场忍着剧痛，一边感谢一边跟餐厅老板说不好意思。这是怎么回事呢？放心，我没有摔到我的脑袋。然后在录这期影片之前，我更没有想到就时隔2天，我可以在我家门口再次在滑坡上摔倒。第2次摔倒的时候真的很想哭，你就会怀疑自己的运气是不是很差啊。还好第2次摔呢，在倒地的那一瞬间，我急中生智错位摔在我屁股肉多一点的地方，所以结果不是最糟糕的情形。言归正传啊，故事呢是这样的。上周六我们原本是要去3芝探索一个秘境小溪的，但因为出发晚了呢，就先探索了一间秘境餐厅。这间餐厅是台式的无菜单料理，一位成人600元。当先生找到这家餐厅推送给我时，我感到很新奇啊，因为我以前听到的无菜单料理，第一个画面就是高级日式餐厅，师傅很安静，盘子很大，食物很小，感觉有2000元一位起跳吧，所以一直不敢轻易尝试。这次竟然用我爱的农家风格，也是走无菜单料理，价格还合理，我就有种莫名的期待，这感觉刺激。虽然是在山上，但是各种海鲜也是大饱口福，海瓜子、牡蛎、大虾、群龙鱼应有尽有，而且2大2小，吃这个2人份啊也是绰绰有余的，吃得很饱足。连这个凤梨啊，餐厅都切得这么豪迈，一咬下去整个爆汁，真是过瘾。这里呢，我特别说明一下，因为后面会讲到我用完餐摔倒的这个事情，为了避免造成不必要的一个责任争议呢，我会隐去餐厅的资讯，因为我对老板的印象还是很好的。我只是想用这次经验再来聊一聊，感谢热心的路人和老板，也分享一下摔倒的经验供大家参考。最后呢，稍微聊聊法律这个事啊。餐厅的老板人真的很好，从一些细节就能感受得到。
他不是停留在寒暄，比如他看到我们家弟弟啊，因为坐成人的椅子，身高呢是现在这个餐桌下方的，他就马上找了另外一个椅子把它叠起来叠高。这回弟弟坐得非常高，高到他从来没有用这个高度用餐过，还不习惯了。然后一盘清蒸的鱼块端上桌呢，他看孩子热情缺缺，就立马又邀请孩子去看看餐桌上吃的这个鱼活的是长什么样子。孩子呢就跟着去水池边看，我也跟着看，因为第一次见第一次吃，原来是寻龙鱼啊。有2条，这么大，有4条4条，有脚的算吃的，没有脚的就算毁的。看不快吃。哇，这么大，这么大，哇！不会啊，它不会咬的。这么大哎，宝贝！你看它嘴巴尖尖的啊，小尖，尖尖，哇，这好大哦！这个没有算大，哦，这么大。我很感谢他主动和孩子互动，他说这就是机会教育，然后呢又忙活去了。我当下觉得很开心，我就开心遇到一位很热心的老板，一切看起来是如此的美好，带我们全家吃饱喝足。2个小孩他们迫不及待的自己沿着上来的扶梯先下去了，我走在最后，没想到就才走2个阶吧，瞬间因为好像踩到原石上的青苔，脚底呢直接失去了控制，啪啪，连续2阶，圆形凸起的石头就硬生生的非常精准的顶了我的尾椎，我当下痛到失声。这时候我听到身后有2位路过的长辈大喊：有人摔倒了，这个太滑了。感觉大家都有点紧张，我知道自己摔得很难看啊，但我就是动弹不得。这个时候我先生他很快的折返跑上来想扶我起来，但我真的是痛到不想有人碰我。他说易阳全是大蚂蚁大蜘蛛，他知道我怕蜘蛛，可能是想说我一听啊自己都能跳起来吧。可是呢，我就是痛到连恐惧都救不了我了，我就是动弹不得。他还想用手秀秀我的屁股和腰，我立刻大喊不要碰我。身后好像也传来声音说先不要碰他，先不要碰他。大概又过了1分钟，我示意先生呢扶我起来。奇怪是呢，我一起身就感觉吸不到气，还头晕想吐。老板也很紧张的过来看我，他问我你要喝水吗？我说不用，我想吐。接着他又说那我叫人给你拿个椅子来坐。就忙活去了。椅子来了呢，我就被扶着过去坐下，但我又痛又晕。这个时候呢，来了一位身着白色短袖衬衫的长辈，走近我来关心。我猜他可能是这家的熟客，看起来很有上司的风范。他说话的腔调如果是放在大陆啊，那就是领导啊。我就差点要站起来跟他握手，但我站不起来。他说话真的很亲切，问我要不要叫救护车，看我这反应啊，怕压迫到神经，得去医院看一下。我呢又一次受宠若惊，连忙摆我说不用不用，我自己走就可以，不好意思啊。他说你不要动，我让餐厅把中间的桌子都挪开，这样呢你先生就可以把车开上来。我听了又感动又羞愧，我想说我一个青年人啊，摔成这个样子，让长辈为我如此的折腾啊，还这么的兴师动众，这太滑了，我下去的时候摔到了尾椎，好像我现在感觉恶心，然后晕眩。很不好意思的是，让我先生的车开上来，然后那边有很多桌子，他们现在要挪开，特别不好意思。后来啊，可能是这桌子收起来真的不是很方便，反正呢车就开上来停在了那个餐厅的坡上，也在那个桌子附近，我只要走大概20几公尺就能到车上了。我先生呢就搀着我的这个左手，然后老板一看又请一位个高力大的女服务生就来扶我的右手，2个人几乎就是这么架着我从这个桌子间穿过，我就被好几双眼睛目送，我都不敢侧摸。带我坐上车，老板还是很担心，他就在我窗口问我你平时是不是喜欢吃冰的？说啊，这个时候问我这种问题啊，我就支支吾吾的说有时候会吃些凉的。他说我刚才看你脸色刷白啊，应该是你平时吃太冰，你要多放一些姜片。这是有什么讲究吗？有观众知道吗？可以给周周留言。然后呢，我就一边向老板道谢，一边呢说好的好的，我会放姜片，一边呢又说不好意思给大家添麻烦了。这里啊
不好意思又本能的挂在嘴边。我觉得我应该是被台湾的说话习惯给深深影响了吧，因为先生扶着我可以走路，我们初步判断是没有摔到骨折，但我这里也要很认真的提醒大家，这只是我当时的选择，不是医疗建议。如果摔倒后有剧烈的疼痛、头晕想吐、麻木无力、走路困难，或者大小便控制异常，真的不能硬撑哦，该去急诊还是要去急诊，要去看骨科的。我们那天呢，因为带着2个幼儿又担心急诊会等很久，先生呢就帮我做了一个很大胆的决定，直接去找整复的师傅。等车停好之后，我开始就是扶着我的屁股慢慢的走。人生中有一些画面，你真的不会想被认识的人看到，比如一个成年女人走在路上，扶着自己的屁股，过马路还走得特别慢。我当下最大的压力不是痛，而是越来越多的车它在等我还得观摩我走路的样子。我不是一个有偶包的人，但鉴于我之前也遇到过观众朋友所以我还真的会在想，拜托不要遇到观众，拜托不要有人在旁边说，你是不是左左啊？如果那时候真的有人认出我，我大概只能说，他是谁啊？终于走到整复的地方，我第一个反应是看门口有没有健保的标志，因为之前我女儿发烧正好是周日嘛，很多诊所没有开，我那个时候就是在 Google Map 上找到一个附近的中医诊所，然后我就背着她，然后到了那个诊所门口，走了那么一大段路，然后突然进去发现说，这是全自费的，这是没有健保的，当时是很傻眼的。好吧，这个整复门口好像也没有健保的标志，看起来整复不算健保内容吧，有观众知道的话也可以给卓卓留言哦。Anyway， 身体更重要还是进去了。整复师傅呢是先听我描述了摔倒和疼痛的情况，再请我分别抬左腿、右腿看一下反应。他初步判断呢是摔倒的冲击，让我的髋关节呢有些跑掉了，韧带被拉扯，所以呢先要帮我复位300一个位置，也就是说半个屁股300，所以一共是600。不得不说整复还是很神奇的。虽然不是说一整就好但是原来那种很深很沉的那种一团淤痛好像被打开了一些。在我道谢准备离开的时候，整复师傅突然有点尴尬的说，人其实有一个消失的小尾巴，对应的那个尾骨现在错位了，你的陷到里面去了。我一听吓了一跳，他说有3个解法，一个呢是把它抠出来，一个呢是等臀部的肌肉它发达了自己顶出来，还有一个呢是不做任何改变，与其共生。我后来查了一下资料这个共生的不适度是可大可小的，可能可以只是长期坐着不适，亦或者呢是由于牵扯到这个神经而让全身出现未知的疼痛感。这个资讯我想分享给大家，大家呢也要注意。当然了，大家也不用太担心我的一位骨科专家友人，他也告诉我，只要没有大小便失禁，休息一段时间呢，自然而然就会好的。虽然摔到那里呢，就是会很痛然后叮嘱我前3天要冰敷，后3天要热敷。在回去的路上，我和先生说，不过吧，这么滑的石阶梯应该有个提示安全的警示牌吧。我先生立马亏我，山上的路谁不知道潮湿就会滑呢？好吧，但我还是想说说我的一些想法，和本案无关。法律上通常不会只问我是不是在餐厅摔倒，他会进一步看几件事情。第一呢，这个地方是不是餐厅提供给客人使用的正常动线，如果那条石阶是客人进出餐厅自然会走的路线，它就比较难说完全跟店家无关了。第二，危险是不是可以预见，比如山区潮湿原石容易滑，石阶上长青苔，这些是不是经营者平常可以注意到的情况呢？第三，店家有没有做合理的安全措施，例如有没有定期的清理、防滑处理、扶手设计，或者在明显处提醒石阶湿滑，请扶手慢行。第四，个人自己有没有注意，比如鞋底是否很滑，有没有分心，有没有扶手，有没有边走边拍呢？ OK， 所以这类事情通常不是非黑即白，不是只要客人在店里摔倒，店家就一定要赔，也不是只要是客人自己脚滑，店家就一定没事。很多时候会变成双方注意义务和责任比例的问题。不管是在台湾、美国、中国大陆，关于以上这个问题呢，虽然讲法很不同，但是背后的精神都很接近的。
只要你开门做生意，让客人进来消费，你就不能只提供食物，也要提供一个合理、安全的消费环境。另一方面呢，客人也不是完全没有责任的，尤其像山上的餐厅、溪边的餐厅啊、秘境的餐厅，他们吸引人的地方呢，往往就是自然、原始，有一点野趣。我们不能一方面喜欢它不像市区的百货公司，一方面呢又要求它每一个角落都像百货公司一样平整、干燥、明亮。但是这不代表业者也是什么都不用做。自然环境跟危险的环境中间还是有界限的，至少要让危险变得可被看见。比如青苔很多的石阶，真的可以放一个很明显的牌子：石阶湿滑，请扶扶手慢行；雨后青苔易滑，请勿奔跑；长者与幼童，请由家人陪同。等等啊！经过这次意外事件呢，感性层面上呢，我真的再次感受到台湾热心的人很多。理性层面上呢，建议店家多一个警示牌，多一点点防滑的措施，可能就能避免一场意外。对游客来说，出门玩再开心，也真的要看脚下。尤其是山上、溪边、老街、秘境餐厅这些地方，最迷人的地方呢，常常也是最容易让人放松警觉的地方。好了，如果你也喜欢我的影片，喜欢我的分享，欢迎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期再见吧，不见不散。